哇塞，景色好美啊，湖边还有水牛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余瓜林，我身后就是嘉陵江，这里景色很优美的，拍给大家看一下嘛。湖边还有水牛吃草。这里是嘉陵江河川段，这江边景色太美了。水也很清澈。这个在画里面才能看见的风景呢，好爽好爽。这个水好蓝，蓝色的水。风景如画呀，山花娇，夜暮色从容。